小贝出场，无人能挡。上帝小课堂开始啦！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立刻评论告诉我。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小贝给你带来的我的世界视频。哈哈，又是一个阳光明媚的早上，我们的菜鸟在家睡着懒觉啊。突然他发现周围情况有点不对劲，为什么有一阵阵僵尸的撕咬声？我的天哪！僵尸大军突袭啦！哈，不得了了！我们的菜鸟爬上了屋顶啊，哇，下面有10几只僵尸啊，正在攻击着他的家啊。他拿出了这个他的午饭啊，就往下面撒。觉得僵尸吃了这些东西就会跑了，可是这些僵尸一下都没跑，反而更起劲了啊！他这个就在他手足无措之时啊，发现远处好像有一个什么道具啊，这个道具是不是能拯救他于危难之中呢？我们的小菜鸟仔细的思考，好像他有点子了，看看他要怎么做。哇，这时候僵尸把门打的是啪啪啪的响啊，感觉很快就要破门而出了啊！我们的菜鸟决定豁出去了啊！不知道他要怎么化解这次的危机呢？真的是非常的紧张刺激呢！哇，左边也有僵尸，右边也有僵尸，前面也有僵尸！哇，他拼了，直接冲了出来！僵尸们都追过来了！我们的菜鸟一边哭一边跑在这个大草地上疯狂的奔跑，随风奔跑，自由是方向。可是这个僵尸依依不饶，就算我们小菜鸟在哭在唱歌，僵尸还是追着他跑。这到底要怎么办呢？趁着这个僵尸没注意，赶紧跑到这个工作台这边制造一把神器。哇，好，他菜鸟制作出了一把紫色的这个远程输出武器他决定用这个远程输出武器来在这个高台上把这些小僵尸给射死。这把小弓看上去有点东西它不是普通的弓箭，它是附魔的。哇，附了火焰效果。哇，这个杀伤力也是非常的高看来我们的这次菜鸟应该是可以化险为夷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嘿，射！僵尸已经不多了，再射几个，感觉他们就要被射完了。像你们围攻我的家，不让我睡懒觉，我把你们全部消灭！漂亮！我们的菜鸟在湖边跳起了他的这个美臀舞兄弟，你能不能穿点衣服这样是不是不太雅、不太美观呀，兄弟？虽然你皮肤很白，但是也不能这样，对不对？好了，那我们的高手觉得这个菜鸟这个行为太弱智了他想，如果我遇到僵尸，我一定比菜鸟更牛逼！我们的这个高手在家也是在家睡着觉旁边是一盆鲜花，看来我们的高手很喜欢这些植物早上起来了，你看我们的高手就起得非常早，对不对？早上起来了，还在家里锻炼身体，跳起了舞，看这个舞跳的也是比菜鸟稍微好一点还会左右晃来晃去，什么情况？哇！一大波僵尸来袭了！哇，这个僵尸的数量比刚刚菜鸟那边还要多这可如何是好呀，高手展现你实力的时候到了。而且我们发现有一个僵尸头子好像穿着这个黄金的盔甲，这也太牛逼了吧！哇，情况非常非常的危急不知道高手要如何应对呢？高手这个跑到了下面，感觉他现在非常的慌张有一丝慌乱。这时候他把储藏室里面的所有装备全部拿了出来，决定跟这些僵尸一决死战，穿上了黄金铠甲不对，钻石铠甲。顿时呢，我们的高手有信心了然后又拿出了这些他珍藏的宝贝材料，这个黄金这个铁块，还有这个红石。哇，制作了一把什么？他好像制作了一把左轮枪。哇，这可是这个热武器带火药的这比刚刚那个弓箭射箭牛逼多了。哇，但是我感觉他这个枪看上去虽然是热武器但是可能威力好像还没有那个附魔的弓箭大，什么情况呀？是我的错觉吗？但是也总比没有好，对不对？那么高手非常的调皮，他跳到了树上在这个高处和这个僵尸，这边有个小僵尸，迷你僵尸兄弟，你也来压我我怕你还是再长几年再来吧第一个就把这个僵尸消灭了。哇，数量也太多了，不能跟他们缠斗，我要这个放风筝。但是他们数量太多了，我这个枪都被打坏了，这些僵尸还是没有死光。哇，我挂了！这次高手算是大意失荆州了
啊，没想到这次高手居然输了，输在了僵尸之下啊！那么黑客这时候出场了，说：“哎，高手啊，你这个一世英名就竟然败在了今天，连菜鸟都成功击退了僵尸，你却失败了哈！如果有僵尸来打我，那我就教教你什么叫真正的全自动化消灭僵尸。”哇，真的是非常的期待呢。我们看到这个黑客的家里面布置非常的恐怖哦，还开出了一个小摩托车。我们黑客不知道什么时候搞来了一对恶魔翅膀啊，在这边炫耀他的装备啊！他在这个家里面骑自行车啊，炫耀他的房子非常的大。你看我在家就能骑自行车，呵呵。OK， 自行车是骑腻了啊。那这时候我们黑客要展示他的黑科技了，就是这一把，他要打造一把他的最强的一把枪。哇，好像是一把 AK 啊，哇，而且是带皮肤的那种恶魔皮肤 AK， 是不是？他的身上带着这个尖尖的鳞刺啊。哇，前面还有一个眼睛，好像是这种黑龙啊，紫色的黑龙皮肤的 AK47。哇，拿在手上散发着邪恶的气息。哇，外面来了一个敌人。哇，这家伙看上去非常的牛逼啊！左右各有一把超级大砍刀啊！我的天呐，但是我们黑客的这把 AK 也是相当的牛逼啊！有这种击退的效果。我们看到这个南瓜头的小恶魔，哇，他还是扑了过来，但是我们黑客一点都不慌，用着他这个 AK 跟他拼命的射他。哇，射！哇 ，nice！ 哇，这把 AK 的武器真是太牛逼了！这把枪真是完爆我们高手那把单射左轮枪啊，全自动武器真的是太牛逼了啊！ OK， 我们看过了菜鸟、高手、黑客的这个武器，那这时候来看一看我们上帝会有什么样的远程黑科技武器吧！上帝心想，哎，你们这群人呀，你们这群凡人制造的这些武器呢，虽然有的好，有的相对差一点，但是呢，一切都在我的掌控之中啊！我们看到这个黑客扇动着它白色的纯洁的翅膀俯瞰着大地一股慈祥又威严的气息从他身上发散出来他在巡视他的领地，看看有没有出现什么小危险一旦出现危险呢，那么上帝就会瞬间出手，把这些家伙全部给剿灭掉。他的视角转到了黑客和这个高手和这个南瓜头恶魔的身上他想，你们在这边乱打，不要打架，不要破坏世界的和平黑客我们上帝要出手了吗？上帝拿出了他的超远程的狙击枪，哇，这把枪太牛逼了！一枪砰，又是一枪砰，哇，这把枪这个声音，哇，只要3枪就把这个黑客直接给打死了！我的天哪，3枪，黑客和南瓜头怪兽同时被剿灭。哇，上帝就是上帝，上帝这把枪太牛逼了！好了，本期的我的世界视频就到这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记得我的视频点赞并关注哦。那么下期视频见，拜拜。